神他是爱我们的，他对我们每一个人的看顾都是独一无二的。我们要用感谢的心来赞美他，他的恩典是够我们的用的。好，我们来唱这首歌，来赞美他。心意即实在，唯有你爱不更改。每个季节，恩典是有满满。虽然经过水和火，靠着主我就刚强。每时每刻，你与我同在。心意即实在，唯有你爱不更改。每个季节，恩典只有满满。虽然经过水和火，靠着主我就刚强。每时每刻，你与我同在。你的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。靠着耶稣的神，有的神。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你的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。靠着耶稣的神，有的神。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心意即实在，唯有你爱不更改。每个季节，恩典只有满满。虽然经过水和火，靠着主我就刚强。每时每刻，你与我同在。你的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。靠着耶稣的神，有的神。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恩典够我用。你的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。靠着耶稣的神，有的神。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利未记20章26节这么说：你们要归我为圣，因为我耶和华是圣的，并叫你们与万民有分别，使你们做我的民。你们要归我为圣，因为我耶和华是圣的，并叫你们与万民有分别，使你们做我的民。邀请弟兄姐妹在神的面前谦卑认罪。我们每一个人在生命当中都带有罪性，我们常常在我们的每一天的生活当中，不经意
或是故意我们犯的罪，我们求神帮助我们，带领我们，赦免我们，让我们在神的面前谦卑自己，将自己完完全全的摆上在神的面前，因为他完全的了解我们，因为他知道我们。我们开口为自己的罪来祷告。阿父神，你从远处就知道我心中的意念。主，我知道我自己是一个罪人，无法靠自己的意念做完全的人。虽然我们有愿意的心，但是我们却常常在罪恶当中打转。阿父神，我们深深的得罪你，求你怜悯我们。你说你们要圣洁，因为我耶和华你们的神是圣洁。主啊，求你用圣灵来浇灌我们，充满我们，更新我们，降下圣洁的火，烧尽我们里面一切不洁净的、不属于你的，使我成为一个圣洁的器皿，是你所喜悦的，合乎你圣功使用。感谢赞美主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罗马书第8章第37节这么说：然而，靠着我们的主，在这一切的事上，已经得胜有余了。因为我深信，无论是死，是生，是天使，是掌权的，是有能的，是现在的事，是将来的事，是高处的，是低处的，是别的受造之物，都不能叫我们与神的爱隔绝。是的，任何事情都不能叫神的爱与我们的隔绝，所以我们不要在困难当中妄自菲薄。我们要知道我们的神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这时候，我邀请弟兄姐妹来祷告。我们感谢我们的神，谢谢我们的神，因为他最了解我们。他理解我们，他知道我们的软弱，知道我们的困难，知道横在我们前面的高山与低谷。他要带领着我们离开这样子的一个困境。他只要我们相信他，要我们完全的将自己的重担就让我们的神来背。我们这时候开口来祷告。主，我们谢谢你的恩典，主，我们将我们自己摆上在神你的面前。主啊，在我们软弱的时候，主啊，成为我们的帮助，因为我们在前面到我们主啊，还有感谢赞美。主啊，我们身上的重担，你说你愿意来帮我们背。主啊，让我们放下我们自己，我们将自己所有的都摆上在你的面前。主啊，就求你圣灵来引导我们，带领我们。主啊，谢谢你的恩典。我父神，我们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深深的爱我。主啊，你爱我们原来的本相，是最真实的我。主啊，你完全全然的接纳我。虽然我有软弱，我们常常内心冷心倒退，但是你看我们就如同珍宝，你看我们像宝贝一般。主啊，你紧紧地拥抱我，我只想安息，藏在你的翅膀荫下。主啊，我们渴慕能更多进入你的同在，享受你无限的爱和包容。我们生命最大的盼望，就是在你的恩典当中，在你的爱里面走人生的道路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你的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，靠着耶稣的神有得胜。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，靠着耶稣的神
的神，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再次宣告你的恩典，你的恩典够我用，能力不比我软弱，靠着耶稣的神，有的神。我要唱着你的爱，永恒无尽头的爱，永不离弃，一生常相伴。在出埃及记第13章第21节这么说：日间耶和华在云柱当中领他们的路，夜间在火柱中光照他们，使他们日夜都可以行走。以色列百姓在旷野当中，他们不知道方向，他们不知道该走多远，该走多久。他们内心充满着恐惧，内心充满着茫然，完全不知道未来会如何。但是神就是这么奇妙，他在白天四下云柱带领他们往前走，在夜晚当中又四下火柱光照他们，使他们没有在黑暗当中，使他们知道只要依靠主耶和华，就会得着力量，得着帮助。这时候邀请弟兄姐妹来祷告。虽然以色列百姓他们的时代离我们非常的久远，但是神在那时候所做的带领，所做的同在，仍然在现在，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，仍然要做这样的事情。所以你不要担心，不要惊慌，不要害怕，因为我们的神与我们同在，因为我们的神赐下圣灵同在，在每一个人生命当中，不论在顺境，不论在逆境当中，他都带领我们，他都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开口来祷告。主耶稣，主耶稣，谢谢你，我们谦卑来到你的面前。主啊，也许我们的生命道路坎坷，有许多的困难险阻，但是主，我心中知道你一直都在我的身边。有时我们不能明白为什么我们要担这样子的一个重担，但是主啊，我们始终相信你一直牵着我们的手，替我们挪开大山还有大海。主啊，你的话语让我明白你的爱永远不变，你保守我的心怀意念。主，在此我要大声的宣告，主耶稣，你一直都在我的身边，我要永远紧握你的双手不放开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撒迦利亚4章6节这么说：万军之耶和华说，不是依靠势力，不是依靠才能，乃是依靠我的灵方能成事。不是依靠势力，不是依靠才能，乃是依靠我的灵方能成事。弟兄姐妹，有圣灵同在的圣工，才能带来教会的复兴。不是靠我们每一个人从社会当中自己的工作经验、工作经历、工作能力带来教会、带来复兴，而是圣灵的同在才能带来复兴。求主圣灵充满在每一个属他的百姓当中，让我们在做圣工的时候充满着神的能力与智慧。最后，我邀请弟兄姐妹，我们一起起立。我们为着教会的牧者夏牧师、谢牧师，还有昨天封牧的曾瑞平牧师，
来祷告。我们也为着我们教会所有的服侍的弟兄姐妹，所有的同工来祷告。愿圣灵大大的浇灌在我们富强教会当中。我们宣告富强教会是神所喜悦的教会。我们大家开口一起来为这件事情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哈利路亚！你是我们的神。主啊，我们在你的面前献上我们的感谢，献上我们的祷告。主啊，为我们教会3位牧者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求你赐下圣灵的恩典，圣灵的火在他们身上。主啊，来带领他们前面的道路，就让他满有神的恩膏与浇灌。哈利路亚！我们谢谢你，也愿我们所有的同工都愿神你来带领，帮助他们有满满的恩典。主，哈利路亚！阿爸父神，我们谢谢你。主啊，我们需要你的权柄与力量。主啊，求你的爱与合一的灵在我们教会当中，充满在教会的信徒当中。主啊，帮助我们不要看彼此之间的分歧，我们要定睛在更重要的，就是基督的心意上面，是耶稣基督的福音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在生活当中真正活出基督的爱，又深知唯有透过圣灵的能力，才能真正成就你所喜悦的圣工。主，我们恳求你赐下恩膏浇灌，带领你的儿女定睛回转向你，使更多的百姓来认识你。你是黑暗中的亮光，胜过一切的黑暗权势。主，你是世人的盼望。求你改变我们，求你改变这个世界。我们宣告，主，你的圣灵将要成就新的事，新的恩膏，新的恩典和新的盼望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直到主耶稣再来时候，我要走是封闭道路，在你们，在你路，背起我的十字架，当我走完是封闭道路，我必看见主的荣光，荣耀的主耶稣，他必欢喜迎接我，直到主耶稣再来时候，我要背信起奔走主道路，主的荣耀遮盖全的事，我要站起来敬拜赞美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全地的救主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荣耀的君王，直到主耶稣再来时候，我要走是封的道路，在你们，在你路，背起我的十字架，当我走完是封的道路，我必看见主的荣光，荣耀的主耶稣，他必欢喜迎接我，直到主耶稣再来时候，
全心情，奔走主道路，主的荣耀遮盖全地势。我要站起来敬拜赞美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全地的救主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荣耀的君王。把父子我心渴慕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全地的救主。是的，你是我们所渴慕的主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荣耀的君王。我们再次宣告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全地的救主，我心所渴慕的主啊，你是荣耀的君王，是荣耀的君王，你是荣耀的君王。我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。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。王之王，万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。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。坐在宝座上，圣洁羔羊，我们夫妇敬拜你。昔在今，在以后永在，唯有你是全能真神。坐在宝座上，顺为羔羊，我们夫妇敬拜你。颂赞尊贵荣耀权势，都归给你直到永远。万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。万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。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。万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我要举你生命直到永远。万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。万之王，万主之主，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远。
造人类恩典的主，你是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。我们要在你面前称颂你，因为还到你面前来，是你的子民，也必得你的恩典。我们是有一群有福的子民，我们愿到主面前，存着敬畏的心，也存着感恩的心，因为我们知道在你的殿里有恩典，有福气，有能力，有平安。愿我们今天的敬拜从头到尾，神的恩典丰丰富富降临在我们当中，也圣灵引导我们每一个人领受主特别的祝福，圣经美好的话语的勉励。我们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，我们这样祷告说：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大家请坐。